拖很久。要看玩什么模式，哎、欸，可以选了。控制全部目标。可以上去吗？可以啊。还是你要换？怎么去啊？还是你要换模式啊？不用啊，看你啊。那左下角不是在读了吗？我进来了，是你的。我还在读哎、欸，等一下啦、啊，可能是因为我跑天堂，所以比较久。应该不是。等我一下，我把天堂关掉了。等我一下。找新闻杀上去了。你要听到。啊，张局找张金家玩。去啊！有明显的加速。什么啊？在哪里啊？我还没进去，等一下，快了，来了。对。坦克成员。在哪里啊？我看到你嘞！哇塞，你的那个为什么你的 A 三连？有坦克的技术啊！过桥，过桥！啊哇，这坦克！啊，有坦克来炸！打不下来了，只有坦克人炸。完了，我们这边好像都穷逼耶。就是所谓的没有大佬是吗？氪金大佬。对啊。他这个有职业啊？你玩什么、啊？就步兵啊。不是，可以选啊。我这个伞兵等级蛮高的。可是这边你要怎么玩伞兵啊？就这个模式我不知道能不能用，因为我忘记怎么玩这游戏。我们直接开这冲来我们家。在楼上，在楼上，早上你家。射程距离完全不够、啊。现在不行啊，等一下。喂。看敌人来，可我射不到。去找。找这个弹。谢谢。这个时间讲。完了，我们是早上的。傻逼啊！哦，可以设定那个控制点。控制点就是让我的小队去防御哪里。完了，我看不到敌人欸，完了。你有看到敌人吗？等一下、啊，正在找。是看，我也看不太到啊。我看到对啊，一直有人在动，是不是太远了？是不是太远了、啊？我们是应该往，你要往哪个地方跑？走同一个方向好了。一二应该很多敌人。这点应该，这附近应该。我往上，我往上。
没有看到敌人。我没看到人呢，是不是可以再往前推？哎、欸，旁边没看，队友开战车过去，这边没敌人啊，直接走了。是可以直接往下跳吗？会不会死掉？不会、啊，你不要太高了。他会，他会自己回血，只是回的有点慢。回比较慢。对啊，会回比较慢。对啊，队友都把他打下来了，真的没碰到人。对。我听到枪声了，前面。是我们的人吗？一直在射。左边的那个补给站是不是在那个、啊？左边补给站那边是闪。一突下有敌人哦。这下，现在我们这边有敌人，有两个敌人，现在二打二。哇哪？欸、这有小洞的。哇，三个。哦。先拿啦。哎、欸，上面打的。哦，怎么上去？哎、欸，外面有坦克车、啊！哎呀，我要！太扯了啦！哎、欸，可以在这里复活、啊？我不知道，应该可以吧？可以，我在这里，在这里啊！我人还在。不，因为打坦克啊，你在进场前你要先装备好地雷或是。其他有的感觉会比较好打，不然就要拿地图上的那个反弹。而这游戏有分那种，有些坦克可能一发反坦克就爆了，可是重型的要两发。可是反坦克游戏很难打，就有时候据点、欸、大据点会有。我看到坦克在你右边，坦克在你右边。假的啊？真的啦，他开过去了。哎、欸，没有，他卡住了。他卡住了。他在刚才你死掉的那个这个据点的门旁边，卡在哪里？你可以偷坦克，你知道吗？怎么偷？你靠近他，然后他会叫你用，他会教你。欸、我都看不到敌人，我一眼瞎了。地板上一堆枪，可我看不到敌人。解锁坦克 A 型，他不让我解锁。哎、欸，坦克在我这边，可是重点是我没办法解锁。哦，职业不对。职业不对，靠！哦，哎、欸，又坦克在我这哦，走不下去。我讲认真的，我是转速控慢慢的，我哪去？那边是有敌人吗？有啊，我知道。我可是这不是坦克在刚才你死掉的地方停在这里。我在哪啊？完了！哇塞！我怎么 B 柱点突然多这么多人？买手榴弹呢？哇！为什么会有手榴弹这种鬼东西呀、啊？我看一下，哇！你在那里面哦？我们就被包围了。对啊。好一点、欸，其实我发现你那个他们找人的技术其实没有很好。哎、欸，是。相信我，你躲好一点，那个就算你在旁边人再多都没有用。而
而且很容易被把莫名其妙把人给摸掉。对啊，我们摸掉一只，一个骑单车被我摸掉了，就躲好一点，躲好一点。A 三，我往 A 三这边先跑啊。小队正等待命令。完啦！啊，早知被我换狙击枪。哎、啊，哦，步枪完全打不到哎、欸。哇塞！那边有两三个人。啊！我听到枪声，有动静。有啦有啦，那我跟他们交锋了。高点也可以啊，制高点能看到。这边这屋子没有楼上，就走二楼。哦，我看你们都进来了，那我这边应该……那边可以，那边可以。有啊，看我前面，我前面楼顶有队友。我在你对面那个楼。有啊，我看到了。哎、欸，很多人，很多人，很多人，对面的人是过来。多啊。很多很多很多，过来是过来。爆了！
三，这种就是看战慢三十分钟谁占的点多。好像哪里啊？是要枪声？哎，又卡住。好方便，我看你人好好的。没事没事，可以。哎，他们如果往前冲嘞，是不是该跟着走？哦，这个点应该 OK。哎呦！哇，这是什么攻山头？你看上面好像有很多人。哇！有没有枪啊？我绕背好了，看有没有用。哎，我超废的。哎呀，叔叔刚刚讲过车可以坐，可以坐。叔叔，他是什么？卡丢啊！又不是谁？我在解锁车子。这个解锁有经验，就抢别人的车。好色。可是你后面没有。那车要爆了。炮枪啊！
哎呦，好准哦！蠢哦，这样一直杀就饱了。那你偷偷来是吗？没有啊，就是队友超猛的，我每次我要射他就把他杀掉。超准的，为什么这边一直有敌人来啊？我在 B 3里面欸，有啊，我一直拿到经验值，就在里面我会拿到经验值。看我死这样，被打到。还好这么久，在那边哦。我会守点，这一堆人在屋顶上这样子扫射的。哦，我好蠢哦，又是谁啊？有车冲进来了。
哇，全是盾，打死了，打死了。桥墩，桥墩，桥墩，他射我们，哦，碎碎碎。给我把杀掉，把杀掉。换子弹，换子弹。我们现在这边被他发现。桥墩，桥墩，桥墩，十二点。坦克扫太远。哎、欸，对面有人开车，开什么的？哎、欸，来、欸，我抓进来了。哇，还是 S 型装吧。来来来，冲上冲上！你换弹，快点换弹，快冲上！有，我把杀掉，杀掉。还有吗？没了，没了，没了。我把那个车子射爆，有经验。哎、欸，我打，我打，我打。那后面有人开坦克进来、欸那個。在我刚才死掉的位置，你死了。那个一点钟方向。一点钟，很远呢、欸。哇，完了，我现在不能过去。小五，快来，快来，撑一下，撑一下，撑一下。这人是怎样啊？啊，是。哇，队友都有反坦克的吗？那么猛。哇，坦克轰起来呀！哇，这队友好轰哎、欸。哦，好蠢啊！哇，我烧到没子弹了，是真的吗？哇，坦克车开始来，你那个应该快结、欸，剩三分钟了。哎、欸，被自己人杀死了。Sorry。我举报他，我只要补充子弹，他把我撞死。哎呀，我们坦克干掉。你还在这个点，应该是赢了。对啊，这个点锁下来应该，应该。哎，懂我，懂我，懂。OK OK OK， 够够够够够。重点是这个帅位还没还难输。哎呀！天天天天，怎么超多？你往比赛里面你没看出来？我要下车。你往比赛里面开。哎、欸，我坦克车到这了。现在已经没有人要打起来了，放弃了。Yeah。要守住而已。哎、欸，太准了啦！队友也太准。
车在干嘛？报废，在冒烟哎。那车是谁啊？这个大环就可以叫那两个小鬼下来睡觉。他们现在还跟爸爸睡。对啊。结束了，结束了，三二一。Yeah，New Win。OK。Happy Ending。我被来困了。啊，晚安。明天就可以玩的比较久。你放假。